有人曾经创造一条河流，如同文明的乐章，从未中断，奏鸣于城市发展的历程，展现为世界大同的理想，体察到每个瞬间的变化。时尚是美所塑造的共识，让心灵的折射在记忆中长存，创造翱翔万里的力量，如同我们曾驯化一条河流，带来丰饶无匹的产出，在传承中不断创造喜悦。因此，我们将会有更高的标准，融入和传承于生活，让色彩翩翩起舞，凝聚珍贵的时刻。我们由此观看灿烂多彩的世界，或者借此创造绚丽精彩的内容，继续经历，继续感悟，继续成长，开始一次次宽广的旅程，从心灵开始疗愈病痛，从更多元的角度带来更多可能，始于蓝图，驰骋于世界。无论在大千世界还是方寸之间，不断探索，不断发现，不断创想，不断进化，直到融入每个人的生活，乃至到每一个继承者的内心。每一个来处，每一次努力，每一个音符，每一个故事，不仅被历史铭记，更被未来看见。